来看这新竹市香山区一间做雪茄制品的工厂，今仔挖斗的时阵发生火灾，也因为这工厂内面有真侪化学物质，就惊会发生爆炸。这消防队员赶紧调动毒化灾应变队，同机构的厂商来做支援，加在是无人受伤。也因为这火灾乌烟是四界夜夜飞，也提醒附近的民众唔通开窗仔门，上好是挂嘴啊。 火粉正大，还有臭味。新竹市香山区南港街一间雪茄制品公司，10时外近中岛发生火灾，火粉呛半天关。现在厂区内的火势持续扩散，会将这一边整个有烧掉的状况。里面没有防火区划。 大火一直烧，店区变火海，因为雪茄这边公司内囤放真侪化学物质，包括甲苯、以便顺类这些化学物质，现场袂当用水灭火，所以加派布丁车组来支援水泡打粉灭火。高通知毒化灾应变队同机构厂商支援，不过就惊发生大爆炸，消防人员第一时间伫个外口用水线防护，防止炭烧，避免火搁扩大。 据我们了解哈，在这边的化学物质哈，大部分都是苯类的混合物跟醇类混合物。另外，大火造成真大火粉，环保局嘛特别提醒火灾附近的民众注意空气品质变差，窗门关有暗，挂喙暗。依据中央气象署资讯，火场风向为西北西风后转为北北东风，受影响范围为竹市的南港里、内湖里、盐水里、苗栗县竹南镇、头份市及造桥乡。 因为渐渐有真侪件类似化学工厂的火灾，搁伫救灾时阵，因为化学品引起爆炸。消防专家嘛指出，化学工厂灭火有真大的危险性。那如果你没有办法指漏它已经起火燃烧，你就要让它烧完。那去抢救甲苯的火灾，一定要背空气呼吸器。 要不然你吸入这些甲苯的气体，会让消防人员中毒。这场雪茄厂大火，新竹市政府表示，已经要求确保消防人员伫救灾过程除了危险安全区，嘛使用无人机加消防炮台灭火，同时嘛持续监控空气污染的状况。记者综合报道。